各位听众，大家好！今天非常高兴有这个机会来跟大家分享服务学习的实践高师大经验。我是高雄师范大学通识教育中心副教授陈竹上。那我们看到第一张投影片，先跟大家分享服务学习在高等教育中的特色。那服务学习在高等教育的实施，它是一个将整体的社会资源转变成学生学习场域的教学方法，它丰富学生学习的对象深度跟广度，也使得学生学习成效从单纯在教室里面的理论知识，转变成全人生命的发展。在这里，我们要跟大家分享，服务学习其实并不等于劳动服务或者是劳作教育。如果只是在河岸上捡垃圾，那这是服务；那如果只是在显微镜下检视水的样本，这是学习。但是当学习生命科学的学生，他们开始收集、分析水的样本，证明他们的检验结果。更重要的是，把这些结果呈现给当地环保署的时候，那这就是服务学习的开展。所以，服务学习它是一种丰富的教学方法，它帮助学生有意义的将服务结合学校跟社区。年轻人学习并运用在学校学到的技能，解决真实的问题。他们连结了学习目标以及社会的需要。与成年人成为伙伴，学习主导流程。他们运用批判思考的方式，并配合问题解决的技巧，关心包括像饥饿、污染这些多元的议题。所以，我在这边要介绍一个挪威高等科技界将个人能力界定的公式。能力 capital， 它实际上是知识 knowledge 加 skill 技能。挂号起来，还要再乘以态度，也就是 attitude。良好的服务学习态度可以促进个人知识与技能的开展，发现物质回馈以外的力量与价值。接下来，我要跟大家介绍国立高雄师范大学服务学习的特色。最重要的有两点，第一点是大一新生入学期间就完成志愿服务法所规定的志工教育训练。第二点是，我们将服务学习列为全校共同必修的通识课程。接下来这张图可以让大家很快的了解到高师大通识教育课程的一个全貌。它的诉求是全人教育以及公民素养。在这里面，我们就可以看到服务学习它占了2学分的比重。那接下来我也要介绍一下为什么高师大开课的时候特别把服务学习的名称改成学习与服务呢？因为服务学习，我们从英文来思索它可以是 learning from service， 也可以是 learning for service。我们特别重视的是 learning for service 这一块，希望同学可以将服务活动跟他的系所专长结合，让他在专业学习的过程中思考如何将他的专业回馈给社会。接下来我要跟大家分享一些我们在服务学习课程经营过程中的一些案例。首先，第一个案例是明阳中学的服务。明阳中学大家可能有一点陌生，它在高雄的燕巢区，它其实是过去少年监狱改制的一间学校。我们长期跟明阳中学的合作有音乐演奏交流以及科学闯关活动。音乐演奏交流呢，是透过我们的音乐系的同学来跟明阳中学的同学做一些交流。在少年监狱里面也有乐队，他们也有音乐课，都有非常好的表现。每一年的交流都非常丰盛。科学闯关活动
可能各位听众也知道，高师大有另一个校区是在燕巢，我们在燕巢有理工学院，包括科技学院跟理学院，每一年我们会请同学设计有趣的寓教于乐的科学闯关活动，在明阳中学跟里面的少年、里面的同学一起交流。那接下来跟大家分享几张照片。首先大家看到的，这个就是音乐交流的部分。每一年的音乐交流，我们都搭配12月的圣诞节庆的气氛，以圣诞音乐演奏当做一个主题，来跟里面的同学做分享。那这一张照片大家看到呢，这就是明阳中学学校的一个正门口。我相信大家从这个建筑看不出来它是一个矫治机构或者是一间监狱，它其实是已经把它教育化，希望可以给曾经误入歧途的少年有重新开始的机会。我们也非常感谢在照片上大家可以看到，在右手边这一位呢是校长，那校长一直很支持我们青年学子跟里面同学的一些活动跟交流。那接着这2张照片，大家可以看到的呢，这个是在明阳中学我们燕巢校区的理工科系的同学所办的科学闯关活动。自然科学如果能够透过这些活动的体验，包括一些趣味、寓教于乐，相信可以激发大家更多学习的兴趣。那接着我要跟大家分享的第2个案例，也是高师大这几年来透过学习与服务课程一个长期合作的伙伴学校，就是台南启聪学校。那台南启聪学校在几年前已经跟国立台南大学合并，成为国立台南大学附属启聪学校。在启聪学校也有很多是高师大毕业的校友过去任教，所以我们一直维持非常好的互动关系。这张照片呢，是我们在启聪学校121周年校庆的开幕典礼，由我们英语系的同学前往去做啦啦队的表演。我们也包括经常带领特教系的同学去支援启聪学校的一些活动志工。在跟启聪学校的同学互动的过程中，因为我们服务学习的课程是开设在大一，比方说特教系的同学，他们在大一可能在手语的部分还不是那么熟悉，所以我们会准备这个手写板，透过手写板呢，让我们的同学可以跟启聪的同学呢，有一些交流的机会。那这是启聪的同学在手写板留给我们的一些回馈。接下来，这个活动呢，也是我们特教系的同学跟启聪学校经常办理的一个活动，这个叫做滚球。那这个滚球呢，它其实是适应体育的一个发展。适应体育呢，就是设计一些这个体育活动，然后让身心障碍者他们也有机会透过运动达到跟伙伴交流、走出来晒晒太阳、活动筋骨、动一动这样的一个很好的一个运动休闲的目的。那滚球呢，就是一个非常适合不同身心障碍者的一个活动。我们都会由这个我们的校友许博仁许老师呢，他先来培训我们特教系的同学，担任滚球的裁判，然后来协助参与这个滚球的活动。那第3个我想分享的案例呢，是我们这几年来跟燕巢农会
的一些互动跟交流。好，那大家有时候常常会说啊，现在的年轻人啊，可能假币不知米给啊，或者是说对于农产运销，还有我们餐桌上的食物是怎么来的，可能都不是那么的了解。那我们也很高兴，在跟燕巢农会接洽的过程中，他们很愿意给我们一些机会去体验。所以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是我们的同学到燕巢农会去协助一些芭乐在产销过程中，它的装箱、它的挑选，像这一张照片呢，这个是可以自动挑选芭乐大小的一个机器。好，那同学去体验、去劳动、去理解每一颗芭乐、水果、食物、蔬果，其实都得来不易那另外呢，燕巢农会他们也非常用心的在开发在地的一些特色产品像这个呢是用晒干的小芭乐，然后透过广告颜料，还有一些手工艺的制作，还有这个纸黏土的部分，把它做成芭乐的小吊饰同学在制作的过程中都非常的有参与感，非常的有创意透过这个在地产品的一个设计跟研发也可以让燕巢的芭乐更让全国民众呢留下深刻的印象。那接着要分享的案例呢是旗山社会福利中心。那我们知道县市合并以后，大高雄的幅员范围其实是非常的广，包括旗山也是高雄市的一个区现在交通也很方便。那从高师大，不管是和平校区还是燕巢校区，只要走东西向的10号这一个高速公路，就可以顺利的到旗山。那在旗山的社会福利中心，他们服务的对象包括像新移民、中低收入户、家暴妇女、单亲家庭等等。我们就配合旗山社会福利中心的活动，这一个由我们的同学呢去担任志工过去支援。我们可以看到这张照片是我们的音乐系的同学到旗山社福中心做一个圣诞节的演奏，给在地的小朋友一起分享。那这张照片在上面这边是我们物理系的同学到旗山社福中心，也是办理科学闯关活动，让在地的小朋友可以去体验科学的趣味那下面这张呢是美术系的同学帮忙旗山社福中心做一个圣诞节的一个布置让中心呢更有圣诞温馨的感觉。那接着大家可以看到我们经常在办活动的时候呢会设置一个高师大拼豆区那透过这个拼豆游戏小朋友呢都玩得不亦乐乎那这个拼豆我们透过排好以后，透过熨斗加温它就可以固定成型变成一个可以带回家的纪念品。那分享完这些案例以后接下来想要跟大家讨论一个问题就是我们在教育部的服务学习网 Q&A 的专栏它有一个问题提到什么样的老师可以开设服务学习的课程，开设服务学习课程的老师要具备哪些条件在教育部的专栏里面他提出了6个条件，我觉得都很值得跟大家分享。第一个是有开创新课的意愿，第2个是关怀社会的热情，第3个有激励学生的活力，第4个
引导学生反思的能力；第5个，解决真实社会问题的企图；第6个，不断学习成长的精神。那在最后，我想要跟大家分享的是，我觉得这6个条件里面最重要的一个呢，是解决真实社会问题这样的一个能力。好，我这边提到一心一意，就是除了要有热心以外，也要有创意。那热心跟创意，我觉得是在经营服务学习的课程当中最重要的2个元素。经过这些年的努力与尝试，我们发现解决真实社会问题其实是最关键的一部分。它可以避免带给机构、社区、部落额外的负担，并且使各系所学生的专业与公益能够连结。那我们也可以看到，在服务学习的推广过程中，有一些比方说高中生，他去做志工，他是为了要推甄的加分，好，然后这个甚至父母亲连夜帮他排队，好，为了争取这个在医院当志工的有限的名额，或者是为了配合学校的食宿需求，好，那大家可能一窝蜂的前往某一个机构，老人安养院，结果机构消化不良等等这些问题，好，都有可能造成机构、社区、部落额外的负担。所以我们要如何发现真实的社会问题，这必须要认真的认识机构、社区跟部落，在这个基础上一起从事需求评估，培养发现蓝海的热心与创意。以上是我分享高师大这几年来从事服务学习的一些经验，希望对大家有所帮助。谢谢各位，谢谢。